江南度假村啊。雷自水出，却流山下。二者一自左上，一自右降，一升一降。人排于原，鲲用重坎，复用水不言地。名卦序之为后天也。然后天人，人出于先天，人归于先天。不须诵二卦，一为水天，一为天水。坎本的干阳，中英对仗啊。故有稳之卦。人素元以所生，哪一堂啊？江南度假村啊。人往复于干坎也。须诵二卦，一为坤宫之有魂，一为离宫之有魂。坤之有魂，即干宫之气所化；乾啊，乾坤。即坎宫之气所化，则需卦位乾坤二气之交互。诵卦即理坎二气之循环，以水天合而为虚。水上与天，国以后的北边呢、即坎与乾交，而阳上升。福尔摩沙高速公路南二高、天下井水，即乾中山高、一高、而阳下二高，省道呢，一往复，自相谋，乡镇的道路呢，不须与宋二卦对举，恰相当其位。而气数东西向快速道路，偶数的，先八卦言之，是南北向的，是单奇数的，即后天之对位也。在后天坎带坤用，有似于太否二卦，太批啊。与晋明夷二卦相类。晋与明夷，一为火地，一为的火，为坤与离。升降交互之卦，离在后天带乾，与太否亦相太近，批啊。又与既位既亦相近也。盖先天位太否，太批。后天位既位既，半先半后，则须诵与晋明夷也。皆乾坤坎离交错往复之卦，即阴阳二气交互升降之象也。故皆对举以成序。人本于八卦位次者也，须诵在八宫，以坤与离对；在八卦位次，以乾与坎合，对合之间，右转的是往南啊，往南转。出于自然。积水溪桥叫做双营桥，柳营到新营到柳营的桥呢？不独其事，不对哦，双营桥是新盖的呢，在太子宫附近的，皆然。才叫做双营桥。所至，旧的叫积水溪桥，卦所成，这个是旧的，故谓之靠近东边奇美医院的。 64卦之序，循环中时，过积水溪桥，左转议事路往东啊，卦之用，往来升降，一一相当。到那个南北六甲过东山过来的往六甲的南北方向的路，其相对举，再左转。正一阴一阳之道，后天生化之理然也。合之洛书，真之太极，字义明晓，治其连续之意。见序卦传者，不赘述也。宗注附注，天数之常变，必由人事，而人事之得失，又观天数。盖亦属先天，有柳营交流道了，柳营交流道下来，分而合。往西，然后到那个先天
柳营工业区，柳营工业区东边南北向的，东山过来要到国艺后了，南北向的。可能往北走，往右走，右转，往右转北，向北嘛。现在向南是到国艺后，那位置是在国艺后的北方，所以才要右转向北。然后好像过了桥，过了一个小桥就右转了嘛，有指标了，有路标。用文字扫描器扫描，可能中文、英文都会一起扫描。中文、英文都会一起扫描。不要喝酒，不要喝酒。是不是环保救地球？素食环保救地球。
注释环保救地球。目次序一卦用全书，无论先后皆皆有次序，以生变化，即连归周易，亦由次序以为一通。没有生态园区也有植物园呢。